主料：黑米50克，面粉260克，白糖50克，红枣150克。辅料：发酵粉3克。准备时间：10到20分钟。制作时间：30分钟到1小时。黑米用粉碎机打成米面，超市也有卖的，可去买现成的。把所有材料混合后，慢慢试到加水，用打蛋器把面粉调匀，盖上锅盖发酵，看到面糊表面起泡就表示已发酵好。把不锈钢杯子刷上食用油后倒入面糊，放入红枣在表面，也可放其他干果，大火蒸30分钟，出锅用木勺脱模。烹饪技巧：放入红枣在表面，也可放其他干果，里面有很多蜂窝洞，吃起来软软的，与早先做的泡发差不多，不过很好吃，决定还要做一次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。